关话艺术水阁好，佫请解说2句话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，咱今日佫来研究台语的汉诗。清朝时代来台湾做官，一个老家苗先生，伊看到台湾民间种种风俗的变化，一首一首的海吟诗写出来。我哪有写迄个人放荡来，伊替这个艰苦人咧唔甘。另外一首字句写了真好。也流传到民间一句俗语，共意思伫咧表达。你先听诗句，等下咱再来研究讲俗语话伫咧讲啥。见面诗句讲：新修色线可能妙，妄极隐藏思后愁。未必中传真一宝，眼前精进九低头。按怎样诗句解说？新修色线就是讲早起。风台食好较好咧，色就是黄昏暗，原来食好较青草咧，这咱做会到，对象做会到，对咱的父母做会到。父母日日伫咧甲咱相处，咱款一个料理，互伊食了感觉讲较满足咧，做会到哦。毋过有真侪人妄极隐藏思后愁，妄极就是讲要算下了袂尽，安尼叫做妄极。父母的温情算袂完哦，毋过真侪人吼。在生无表示，死后才要报答父母，安尼叫做妄极隐藏思后愁。过来老家庙破题的，未必中传真一宝。中传就是讲九传地下，未必然讲你拜父母，真正伊食会饱呢。茫茫渺渺，灵魂对倒位去？你无法度去印证呢。结果眼前精进。九低头，拜父母才用低头，毋是干那一念呢，9粒低头。老家庙这首诗写完，佮加一句注解，伊讲哦，看到真侪人在生奉太父母普遍尔，父母离开了，拜甲狗虎低头。那这款呢，看起来拢无介艰苦啦。这就是俗语咧讲的，敢毋是一句话讲在生有好一粒豆，看下死了就咧拜低头。哇！原来俗语有源头，清朝时代诗人有写这落诗，重新搁再听一遍，你同款的感动啦。新修色线可能妙，妄极隐藏思后愁。未必中传真一宝，眼前精进九低头。